有睡眠不好，还是打呼很大声的，真的要来用科林睡的美，睡过的就说赞了。刚好确诊过后，就是对自己的身体觉得说，需要有一点照顾，而且那时候我们刚开始交往，他是针掉到地上他都听得到的那一种，所以他就会觉得说打呼声对他是很困扰，所以有时候常常就会发现我们一开始是睡在床上，可是隔天早上他已经在客厅睡了，因为他受不了，非常频繁，而且他常常说，有时候半夜他也会咬我之类的，然后我会觉得真的很不好意思，想说真的要好好的来想办法改善这个问题。